关注新能源电池的朋友应该都发现了，今年7月开始，整个行业的固态电池营销彻底翻车了。之前各大车企吹了好几年的固态、半固态电池，噱头炒得满天飞，动不动就宣称续航破千、技术领先。但新国标一落地，所有虚假宣传的水分直接被挤干净，之前那些所谓的固态电池，通通都站不住脚了。但这其中有一个例外，没错，就是比亚迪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星球热点，国家大事从不缺席，舆论场中抽丝剥茧，聚焦独家中国资讯。点赞、订阅加小铃铛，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。很多车企营销了好几年，动不动就宣传自家固态电池上车，续航突破1000，听得消费者眼花缭乱。但新国标 GBT43568-2026一落地，直接把所有水分挤得干干净净。新标准卡得特别死，判定全固态电池的核心标准就一条，电池真空失重率必须低于0.5%。通俗讲就是电池里的液态电解液含量几乎可以忽略不计，才算真正的全固态电池。就这一个门槛，直接把市面上所有标榜固态电池的车型全部拦在了门外。说白了，大家之前买到看到的所谓固态车型，本质都是固液混合电池，依旧依赖大量液态电解液，安全性、稳定性、续航上限跟真正的全固态根本不是一回事儿。那全网就没有一家达标的吗？还真有，而且卡着时间点完美通关。是的，就是比亚迪。更有意思的是，比亚迪是在新国标正式落地的前2天，全套拿下了中汽研12项全车规级安全认证，也是国内第一个拿到国家级权威认证的硫化物全固态电池方案。大家可能对车规认证没什么概念，这么说吧，所有人最忌惮的电池隐患就是钢针针刺热失控。普通液态锂电池一旦被钢针贯穿电芯，瞬间飙升几百度高温，冒烟、起火、爆炸都是常态，这也是电动车自燃最核心的诱因。但比亚迪这套硫化物全固态电芯针刺测试结果直接颠覆认知，钢针完全贯穿电芯之后，电池表面温度仅仅只有32度，这是什么概念？比我们人体体温高一点点而已，摸上去完全不烫手，全程不起火、不冒烟、不爆炸，连一点异常痕迹都没有。而且这不是单一测试过关，整套电芯一口气扛下了88项极限车规测试，积压、高温、浸泡、撞击等所有严苛场景全部顺利通过。之所以能做到这么极致的安全表现，核心原因特别简单，全固态电池几乎砍掉了所有可燃电解液，直接从源头掐断了电池热失控的可能性，这是液态电池永远达不到的安全高度。安全拉满的同时，性能也实现了全面升级，它的单体能量密度直接做到400瓦时每公斤，对比现在主流的磷酸铁锂刀片电池直接翻倍。搭载这套固态电池的原车型 CLTC 续航直接干到1218公里，彻底告别续航焦虑。不止续航，快充和短板痛点也一并解决了。支持5C 超高压闪充，10分钟就能补能几百公里，彻底缓解长途出行充电排队的麻烦。最让北方车主开心的是，低温性能大幅优化，哪怕在零下30度的极寒环境，依旧能稳定放电，冬天续航腰斩的老毛病得到了极大改善。讲到这里，肯定很多人已经心动了，想问什么时候能买到？小编必须如实给大家泼盆冷水。按照比亚迪官方公布的明确规划，2027年才会开启小批量示范装车，首批只会搭载在仰望高端车型和汉 EV 高端版上，初期月产能只有8000台左右，产能特别有限。想要普及到10几万的家用车更是急不来，官方的目标是2030年实现固态电池和液态电池成本持平，到时候才会大规模下放普及。目前深圳坪山的中试线已经顺利投产，重庆璧山的量产工厂还在调试阶段，一切都是稳扎稳打的工程节奏，没有半点 PPT 炒作成分。很多人不知道，硫化物固态路线是全球公认的性能天花板。丰田、三星这些国际巨头深耕研发了10几年，砸了无数资金，始终卡在量产难题上。因为这条路线性能强，但工艺难度、落地门槛极高，很难实现工业化量产。而现在，比亚迪直接跑通了全车规验证和中试落地，相当于在全球最难的一条赛道上，第一个完成了阶段性撞线。
看完比亚迪固态电池的突破，很多人感慨国产电池技术终于站起来了。其实不用等到固态普及，就现在我们车上搭载的第2代刀片电池就已经把一众海外车企和工程师逼到沉默，甚至越研究越绝望。前段时间，德国顶尖工科团队亚琛工业大学联合多家欧洲权威机构，专门做了一场硬碰硬的电池对比测试。他们把比亚迪的第2代刀片电池和特斯拉顶配4680电池放在同一标准下拆解、检验、对比。本来是想找出国产电池的短板，结果测完所有数据，整个工程师团队都沉默了。大家要知道，德国制造业精密工程的实力，全世界都是公认的。这群工程师见过的高端电池、精密设备数不胜数，一开始大概率都带着固有印象。国产电池无非是参数好看，核心工艺和集成逻辑肯定比不上海外成熟方案。可真拆开之后，所有固有认知全被推翻了。最先让他们意外的是刀片电池的结构工艺，细长轻薄的电芯结构，没有多余冗余，焊点整齐均匀，精度高到离谱，几乎找不到瑕疵。整套密封防护、隔热结构、防热失控设计，层层嵌套，逻辑缜密，完全不是简单组装拼凑，是一整套成熟完善的工业体系支撑起来的。德国工程师事后直言，刀片电池的原理、参数、化学配方，他们都能复刻出来，照着图纸就能画出一模一样的结构，原材料也能轻松采购。但真正的核心差距是他们抄不走的，极致的制造精度、成熟的量产工艺、稳定的品控体系，还有常年积累的集成逻辑。通俗说就是，就算把完整菜谱、原材料、配方全给你，你也炒不出同一个味道。电芯碟片卷绕的对齐精度、薄厚均匀度、速度与良品率的平衡，差一根头发丝儿的误差都会直接影响电池的安全、寿命和稳定性。这种日积月累打磨出来的工业内功，根本不是买几台高端设备、突击研发几年就能追上的。再看实打实的实测数据，差距更是一目了然。同等体积、同等使用工况下，刀片电池的能量损耗只有特斯拉4680电池的1半，发热更少，续航更扎实，电池衰减速度也更慢。日常通勤、长途高速的实际续航达成率优势特别明显。最能体现技术功底的还是低温性能。零下10度的低温环境下，特斯拉4680电池内阻会大幅飙升，放电效率骤降，车子动力变软，续航大幅缩水，这也是北方新能源车主最头疼的问题。但刀片电池在同样的极寒环境下，内阻增幅极小，电压输出稳定，放电能力几乎和常态状态持平，冬天开车不用担心里程腰斩。很多人网上抬杠说，偶尔能看到比亚迪起火的新闻，质疑刀片电池不安全。小编建议大家理性看待，别被带节奏。之前香港屯门车辆起火事件，最终官方调查结果明确，起火源头是车主后排放置的外置充电宝热失控，而整车的刀片电池包在明火持续炙烤下，依旧完好无损，没有起火，没有爆炸。至于工厂冒烟这类事件，在没有最终调查结论前，直接归罪于电池，纯属情绪化造谣。也正是因为刀片电池的综合实力足够能打，今年上半年，工信部直接把第2代刀片电池、比亚迪兆瓦闪充技术和长征10号火箭北斗定位芯片并列入国家重大创新成果，妥妥国之重器，含金量根本不用多说。有意思的是，现在海外媒体和工程师圈还存在着一种很割裂的心态。德国汽车画报此前还发文质疑比亚迪兆瓦闪充，声称充电5分钟，续航400公里根本做不到，拿保时捷800伏平台对比，讽刺国产技术夸大宣传。但他们不知道的是，比亚迪的1000伏平台兆瓦闪充从来不是发布会 PPT 概念，深圳平山总部楼下量产车型兆瓦充电桩随时可查可测，是实实在在落地交付的民用技术。海外车企还在打磨800伏平台，刚准备庆祝技术突破的时候，我们的量产车已经跑在路上。这种差距让很多固有传统优势的海外工程师难以接受。最难得的是，这么顶尖的技术，比亚迪没有做成高端奢侈品，反而全面下放普及。几万块的海鸥，10几万的秦宋元家用车，全都标配刀片电池，让普通老百姓都能享受到高安全、长寿命、稳续航的电池技术。
德国团队越拆解越明白，两者的差距从来不只是一块电池的差距，是整套自主可控的工业体系、迭代逻辑、普惠思维的差距。能研发出顶尖技术很厉害，但能把顶尖技术稳定、低成本、大批量造出来，普及给普通人使用，才是真正难以逾越的壁垒。这也是海外制造业当下最无奈、最绝望的地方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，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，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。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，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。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